好奇怪的柠檬。我是有田，阿公跟阿妈拢叫我弟弟，你嘛叫我弟弟好啊。我今仔日要参阿公做伙去过天园做代志。我阿公先出发啦，要找到阿公无简单，因为伊的过天园这么大，这么大，行多去找阿公。阿公会先去倒咧，敢是先来晚来啊？是我一直碰到了。这是阿公捡的大粒来啊！快点来帮忙！是阿公起的声，会过去那边吗？阿公刚去玩干嘛？我们摘一颗来偷偷吃。现在的牙干嘛？从那边偷。好帅。干嘛一点点？这头，这头鱼，它又找到一颗了。OK。太多了。
佮算一摆，得去找阿公。哥，佮算一摆就好。这是阿公饲鸡的所在，阿公无伫遮，不过因巴肚枵啊，我来替因食饭。装足侪足侪饭互因食，就抓不到。有人啊，去看卖好啊。我唔敢甲花鸡说伊伤大只啊。阿公回来啊！
天生一个家人，我要送给阿公。哎呦！哦！我的门前。